很多朋友流感感冒之后啊，咳嗽咳痰总是不好，总感觉嗓子里边有痰，咳不出来。那有时候咳到晚上都睡不着觉，那可能是嗓子里有炎症的。别只知道吃梨，那还有一个水果呢，大家也要知道，它就是菠萝。那菠萝的茎和果肉中呢，含有的菠萝蛋白酶具有消炎作用。当然呢，光吃水果可能不太管用，得吃药。那有一个复方制剂呢，叫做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。它呢是由菠萝蛋白酶和猪胆粉组成，其中菠萝蛋白酶呢能够加强体内纤维蛋白的水解作用，改善体液的局部循环，减少气道粘液，减轻炎症反应。那猪胆粉呢，在张仲景《伤寒杂病论》中也有提到啊，能够清热润燥，止咳平喘。当然了，成分也比较简单，没有像右美沙芬、麻黄碱、麻黄素、罂粟壳这类的成瘾成分，不用担心有成瘾性和药物依赖性。那经常咳嗽咳痰的大人和小孩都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。那家里没有的呢，都可以备上一些，您记住了吗？